我看来说话是一个很好卖的女孩，一打开衣服都炸出来了。哦，好脏啊！很多东西。我看到了。鞋子。哎，我的好朋友都要来了。这个我鞋子有不舒服，睡衣。睡衣的，很舒服。对，好舒服。还有我的心理是每一天有的，很方便内疚，刷牙，然后我一定带着。哦，我也方便。小织女，很多的。一线镜。哦，一线镜。对，一线镜。还有。这个冰砖好吃，你们吃。哇，这个是洗澡的。哇，对，洗澡的。你会自己的？有干净的。哦，过滤水。对对对对对。好特别哦。因为他最近好像有点过敏，对不对？对。有什么是必带的？就那个吗？药。因为我身体不好，你太累了啦，你要休息。啊，这个是维生素，知道吗？维他命吗？维他命，就吃的。B 群，是吗 ？No。 维生素，知道吗？这个我没有吃，有点像卡拉姆酒的味道。这个学艺里面知识真的也可以，还有这个的别的药，这个这个知道吗？我不来，我跟你讲，大家这个打包的话可以像都会一样，它就是把这些药放在一个手套里面，这样子非常，它就是那种煮饭的或者手帕里面，哎呀，真的耶，好聪明，聪明，是很好吃，我要吃，对，好吃吗？还有这个头发的防晒防晕，这个化妆品，这个都是韩国带的，那个好用，对，这个防晒防晒防晒，对对吗？防晒防晒，都会带抱的。 玩具吗？娃娃？没有，你的娃娃对不对？他的这支水饺，我自己包包，然后自己包包，对，没有。他的行李箱算是你照顾自己的行李箱，哎呀，怎么样？一定需要的口香糖，口香糖，对，这个韩国的口香糖我一定为什么？哦，如果我们节目的时候我们吃东西，我们没有时间刷牙的，对，这个我。 口香糖这个刷牙的感觉的口香糖，真的，你们送一个，哇，真的吗？真的，哇，这个好厉害，不用刷牙的口香糖，你想干嘛？非得刷牙，娘娘娘娘，我刷牙了，可以可以，好，感谢周慧跟我们分享，女神聚集会多香，这么香。 美女与野兽的组合到底有多疯？按赞、订阅、分享、五啰嗦，快把你爱好的频道订起来！